弟兄姐妹平安。平安。在敬拜开始之前，我们先一起来祷告。亲爱的天父，感谢你，让我们可以平安无事的来到你的圣殿当中。我们要述说你的奇妙，你的荣耀，无论是你的供应或是你的医治，每一样都超乎我们所求所想。你的恩典我们数算不尽，对你的感谢也不是言语可以表达完全的，但我们确信生命的点点滴滴都是你的恩典。谢谢你，祷告奉靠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我们第一节先请敬拜团来唱，大家一同领受这首诗歌的感动。
成我无声的祈祷。主啊，谢谢你，若不是你，就没有我们。谢谢你重建我们生命中的每段破碎，使我们脱去老我，成为新造的人。接下来，请弟兄姐妹一起从座位中站起来，用我们的声音，也用我们的身体来敬拜神。中
到这里，因为这里有荣耀。我们赞美你，因为你配得一切的荣耀，你配得一切的尊荣，你配得我们一切的赞美。主啊，我们相信在今早，你的荣耀就充满在这个地方，就充满在我们的教会，也充满在我们每一个弟兄姐妹的心中。主啊，当我们再一次看见你荣耀彰显的时候，主啊，我们就要欢心满心快乐的来到你的面前。主啊，因为你是我们生命的源头，你是我们所有的一切，我们所有一切都来自于你。主啊，帮助我们透过今早的礼拜再一次看见你的奇妙，透过今早礼拜再一次看见你的作为。主啊，帮助我们打开我们的眼睛，让我们在今早看见主你就在我们当中，与我们每一个人同在。主啊，也透过我们在你面前所献上的祷告，我们所献上的敬拜以及赞美，成为我们最好回应你恩典的记号。
主啊，求你赐福在我们今早的聚会，从开始到结束都满有你的荣耀，也满有你的同在。主啊，再次献上我们的感谢以及祷告。这时候我们要用主你所教导我们的祷告文，我们一起来做祷告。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们。大家请坐，把时间交给我们的诗会。恭受上帝的话。今天的经文记载在2个经节。第一处的经节，马可福音第2章23到28节，有一个安息日，耶稣经过麦田，他的门徒们跟他同行，他们一边走，一边摘取一些麦穗。于是法利赛人对耶稣说：“你看，你的门徒做了在安息日不准做的事。”耶稣回答：“大卫在需要食物的时候做了什么事？你们没有念过吗？他跟他的随从饿了，就进上帝的居所，吃了献给上帝的供饼。这事发生在亚比亚他当大祭司的时候。根据我们的律法，只有祭司才可以吃这个饼。可是大卫自己吃了，又分他的随从吃。于是耶稣说：安息日是为人而设的，人不是为安息日而生的，所以人子也是安息日的主。第2处的经节记载在希伯来书第4章9到11节。这样看来，还有另外的安息日，是为上帝子民的安息保留着的。因为凡进入上帝所应许的安息的人，就是歇了自己的工作，正像上帝歇了他的工作一样。所以我们应该努力进入那安息，这样无论谁都不至于像那些违背命令的人跌倒失败。愿上帝赐福领受他话语的人。献诗，本周献诗密增小组，献诗的歌曲是我们献上。献诗完，请曾牧师讲道。曾牧师今天所要传讲的讯息是，在主里得到安息。
哈利路亚，感谢神！今天早上我们再一次聚集，透过我们所唱的诗歌，也透过今天早上密增小组带领我们一起来赞美，愿将一切的荣耀颂赞都归给我们的神，也愿今早我们再一次聚集的时候，真实的可以领受到从神而来的恩典跟祝福，也让我们透过今早再一次来到上帝的话语面前，使我们得着生命改变以及更新。在分享之前呢，我们再一次来做一个祷告。我们来祷告，亲爱的父神，谢谢你再一次引领我们来到你的面前，让我们可以同心的来敬拜你。主，我们在这个时候，我们献上我们的时间，献上我们的生命，献上我们的所有，分别来到你的面前。主啊，求你赐福在我们今早的时间，特别透过你的话语再一次来更新改变我们，透过你的话语再一次让我们看见其中的亮光。主啊，带领我们，让我们在不论是听的或者是讲的，都同得主你的祝福。再一次向你献上我们的感谢以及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来求，阿们。今天早上牧师要跟大家一起分享，在我们一起来礼拜的这个系列，这是第9讲。那这整个系列呢，它总共会有，在一开始我跟大家分享，它会有10个主题。那这是第9个，所以下一个月就会是最后一个主题。那之后牧师会跟大家分享另外的信息。那今天牧师要分享的主题呢，不是在过去讲了说我们在一场礼拜当中，我们为什么敬拜，我们为什么赞美，我们为什么祷告，我们为什么要有这么多的程序，为什么要奉献？但今天不是要分享其中一个程序，我们将要一起来分享是我们在礼拜天早上，我们一起分别我们的时间来到这个地方，我们来这里守主日，这个重要的目的到底是什么？我们在今天早上，我们可以选择就在家里睡觉；今天选择我们可以出去玩；今天可以选择做我们自己想做的事情，甚至我们可以继续忙碌我们自己所手边的事情。但在今天早上呢，我们却愿意把我们的时间分别在这里，我们一起来到上帝的面前，一起来敬拜他。所以今天要透过这段的经文，我们再一次来思考，我们来学习，我们为什么要在礼拜天的早晨，我们为什么要分别一段的时间，来一起来到神的面前来敬拜他？来到这里，到底真正的目的跟意义是什么？只是因为我是一个基督徒，所以我就要守这个规矩吗？因为我是个基督徒，我就一定要再尽我这样的义务吗？除了这是个义务，除了这是一个身为基督徒很重要的责任之外，除此之外，还有什么是我在每一次主日我可以学习跟我可以经历的呢？所以今天我们要一起透过这个主题，让我们从圣经的角度再一次的去看，我们在每一次的主日，我们如何在主里面得着真正的安息。我们刚刚一起所读的经文，我们发觉耶稣他跟他的门徒在某一个安息日，他们一起在路上，但在经过一个麦田，耶稣的学生就随手摘了这个稻穗来吃，麦穗来吃。那于是旁边有法利赛人就看到了，这些法利赛人他们一看到这个耶稣的学生做这件事情，他们就非常不高兴的，甚至他们内心当中就产生了一个非常大的一个疑问，就是耶稣你的门徒怎么可以做这些事情？明明在安息日的规定就是要休息，在安息日的规定就是什么事情都不能做，但你的门徒怎么可以边走边摘麦穗呢？还把麦穗拿来吃？那你可能觉得奇怪，就肚子饿嘛，肚子饿怎么不能吃东西？我相信你现在是第2堂了，现在比较晚了，已经10点、11点了，你早上应该都有吃早餐了。那你就想啊，我刚有吃早餐，我这样是不是犯了安息日？如果照了那个法利赛人说的，安息日不可以拿麦穗来吃，肚子饿，人有需要，不能满足自己的一些需要，那这样子不是有点奇怪吗？但是在严谨的这些犹太人、这些法利赛人呢，他们除了很注重这些律法之外，很注重这个旧约的律法之外呢，
他们在他们自己的传统文化规定，在他们这个老师不断的教导这些道理，他们对安息日不仅仅只是说安息日守为圣日，安息日要休息之外，他们又对于安息日呢不能做什么事情有39种分类，就是你在安息日不能做什么，不能做什么，不能做什么。但是这39种分类呢，大的分类之下，又有39条细项的是不能做的。所以这样加起来39乘以39，总共有1521条事情是不能做的，在安息日里面。你想1521条，你光要记都很困难的。光要背起来说哪些不能做就很困难了，但是这些非常严谨的犹太人，这些非常严谨的法利赛人，他们就认为，我们既然是一个遵守律法的人，我们既然是要遵照上帝的教导守安息日，那我们就要做的非常的彻底，我们要守安息日，什么事情都不能做，以至于他们非常多的规定，以至于原本安息日真正的精神，他们好像已经忘记了。所以除此之外呢，在这39条，其中有几项的分类，它是针对在安息日你不可以收割，你不能耕作，你不能播种，你不能分类把食物分类，你不能烘烤，你不能塞食物。那这是其中的一些分类。那我说这每一个分类下面又有39个小分类，所以非常多。其中有一个有趣的是，这些犹太人在他们的这个规定里面，他写到，如果你在安息日的时候，你走在马路边，你不能随地吐口水。为什么不能随地吐口水？因为你吐口水呢，你可能会不小心吐到旁边的野花野草，你会让那个野花野草长大，这样就叫做耕作。所以对于这些非常严格遵守律法犹太人讲，他们要不断的去想，我做这件事情会不会在安息日当中就触犯了律法？我会不会做这件事情呢？那我就不是一个合格的犹太人。所以对他们来讲，这个安息日原本应该是一个可以跟上帝亲近的机会，原本安息日是一个可以停下脚步的机会，但对他们来讲好像不是，甚至对他们来讲好像是产生一个非常大的一个重担。其实捏麦穗这件事情，对于犹太人的文化，对于他们的律法来讲是可以做的，就是他们走到田间摘麦穗来吃是可以的。申命记这么记载，如果你们经过别人的麦田，可以用手摘麦穗来吃，但不可以用镰刀去割取。所以耶稣的这些门徒，他们在路上发觉有点肚子饿了，觉得现在有需要，他们做这件事情，在犹太人的律法是可以的。但是你看他说不能用刀去割取，但耶稣的门徒没有用刀割嘛，用手去摘。但是在这些法利赛人的眼中呢，他们认为耶稣的门徒，他们就是用他们摘取麦穗的行为就是做工了，就好像是用刀去割那个麦穗，好像就是收割一样。所以在这些很严谨的法利赛人，他们就觉得，耶稣你的门徒摘麦穗就是收割，你在安息日工作，这样就触犯了他们觉得非常严格而且重要的条例，就是你工作了，就是你在这一天你没有好好的休息。但是耶稣就举了一个例子，耶稣举了一个在撒母耳记的一个例子，他说当过去大卫他为了躲避扫罗王的追杀，他跟他的手下逃跑，他们跑到了一个祭司的面前。大卫那时候跟他的手下非常的饥饿，于是大卫去请求这个祭司，但是在他们当时的规定，只有祭司可以吃那个在圣所里面的陈设饼，其他人不能吃。但是那个祭司他却同样把那个饼还是交给了大卫，纵使大卫跟他的手下、他的随从不是祭司，但是这个祭司还是打破了这个规定，交到了大卫跟他的随从身上。所以耶稣用这个事情讲了一件事情，回应法利赛人的质疑，就是人真实的需要比墨守成规、比这些严格的规定更为重要。耶稣讲了用这个事件来回应法利赛人说，在安息日当中，真正的需要是什么？是这些规定吗？是这些义务吗？是这些人外表所看重的吗？还是人真实内在的需要呢？
所以耶稣的意思不是说，那只要我为了我的需要，那我就任意更改律法，或是为了我的需要呢，那下个礼拜我就决定我不要来守主日了。耶稣都这么说嘛，耶稣都说，那人的需要我就好像比较重要。耶稣也不是在讲这个意思，耶稣也不是说我们好像就体贴自己肉体的软弱，或者是觉得我不想要来，不想做，所以我就不来，而是耶稣在讲真正安息日重要的是什么。所以我们今天要从这个经文，我们一起来学习。我们每一个礼拜，我们花时间在这个地方，其实不用占我们一周很长的时间，一周168个小时。我们工作、睡觉、吃饭的时间都远比早上可能这1个小时、2个小时还要来得长。但是这2个小时，我们在这里，我们说来守主日，或者说这是一个安息的时间，到底真正的意义是什么？到底在这个地方，我们每一个礼拜花时间聚集在这里，它真实的意涵到底是什么？所以，我们今天透过这个经文，我们一起来看。第一个，牧师要跟大家分享，每一次的主日不是只是一个休息，而是让我们可以在安息当中得着释放。每一次来参与这个主日、参与聚会，不是只是一个休息而已，而是让我们可以在安息当中得着释放。当然，对我们来讲，这是一个休息，因为礼拜到礼拜我们都工作很忙碌，我们有自己的工作，我们自己的家庭，我们好多的事情要忙碌。礼拜天早上稍稍可以休息一下，来到教会当中休息一下，来赞美神、唱诗歌、听上帝的话语，来这边可以跟弟兄姐妹有互相好的关系建立。确实，这是一个休息的时刻，但是绝对不是只有休息而已，而是让我们可以在每一次当中，我们也可以得着释放。我们来看一下刚的经文，再一次来看，有一个安息日，耶稣经过麦田，他的门徒跟他同行，他们一边走一边摘取一些麦穗。于是法利赛人对耶稣说：“你看，你的门徒做了安息日不准做的事。”刚其实已经有稍微解释过了，什么叫做不能做的事？不能收割，不能耕作。所以对法利赛人，他告诉耶稣：“你的门徒做了不能做的事情，他们仍然在工作，他们没有在安息日休息，他们没有在安息日真的遵守这些事情。”而我们要先知道这些法利赛人为什么这么样的纠结这件事情？为什么这些法利赛人那么纠结这件事情？安息日在原本的意思是停止，安息日在原本的意思是停止，所以法利赛人就很纠结啊，那就要停啊，什么事都不做啊，很多事情都不能做。但是回过头来，其实安息日也是让我们知道，我们学习停止。那个停止不是什么都不做，那个停止也不是说我今天就不做工作的停止，或者是今天我就不出去玩的停止，而那个停止背后有一个更重要的意义。法利赛人他们误解安息、停止，或者是守安息日，他们认为这只是一个责任，这只是一个行为，这是一个外在的表现。他们觉得我遵守安息日，他们觉得我来做这件事情是我的责任，他们觉得这是我外在行为表现出来，让别人觉得我是一个好的法利赛人。但是他们却忽略人真实的需要是什么。安息日不是只是把你的工作放下来而已，安息日不是暂时说我原本要出去玩，我暂时今天不出去玩而已。更重要的是让我们回头来看我们内心真实的需要是什么。平常我们每一天在工作，每一天在生活，我们不论在任何的事情，我们都有我们自己的责任，我们都有我们自己要担负的一些事情。但是安息日帮助我们不是只有休息而已，是让我们在这些忙碌当中，帮助我们在这些重担当中，让我们可以暂时的被释放出来。我们在这里，我们每一个人都称我们是弟兄姐妹。我们在这里，我们每一个人坐在这里，没有分谁比较好，谁比较不好，所以可以来敬拜上帝。我们在这里，我们是放下我们的身份地位，放下我们的外在成就，我们在这里因着我们的需要，因着我们渴慕神，所以我们在这里敬拜神。但这些法利赛人他们认为的休息是背后带有一件事情是，那是我的责任，那是我的成就来源，那是我要担负的担子，所以我必须要做这件事情。他们的休息在于他们的表现，他们的休息成为一种表现，而忘记那个休息背后的目的是让我们可以得着释放。
所以我们愿意来参加主日，让我们在学习一件事情，就是放下我们认为的责任。或许你在现在你可能在想，我下礼拜工作要怎么做？你刚才想，我有什么报告还没有交，下礼拜我要考试，我等下聚会结束，我还要跟谁去见面，我等下要跟谁吃饭，我等下要做什么事情，还有好多事情一直想要做，还有很多事情你想要完成你手中在做的。但是每一次来主日的时候，当我们可以真的安息在上帝的面前，是让我们学习一件事情，就是暂时放下我们认为的责任。很多时候我们利用这些责任，很多时候我们利用这些外在来定义我们自己到底是谁。有时候我们利用这些责任，利用这些东西来决定我做的好不好。这些法利赛人是如此，他们错看了停止的意思，他们错看了安息真正的精神，他们忘记在安息日是要让他们得着释放的，让他们在原本生活的忙碌，在生活的重担当中被释放出来。如果你有机会，你去问你身旁的朋友，你去问他最近过得好吗？10个可能会有8个9个会告诉你说我最近很忙，或是会告诉你说我有好多的事情。我们应该很少或是很难听到你问他说你最近好吗？那个人说我最近过得很开心，我最近过得非常的好。如果在现代的社会，多数的情况去问人最近好吗？哦，最近好忙哦。最近好吗？哦，我有好多事情哦。很多时候我们来到上帝的面前，我们也仍然还是带着一个我好多事情哦，我带着我有好忙，我只是暂时在这边休息一下，2个小时之后我要继续去忙，礼拜2个小时之后我要再继续忙我的事情，哇，好忙哦。但是来这里是让我们学习安息，把我们认为重担的事情释放掉，把它交在上帝的面前，完全的来到神的面前。在最近 AI 时代、网络时代或手机的时代，开始产生了很多不同对于这个科技带来的后遗症的很多名词。有一个名词叫做无手机的恐慌症。那这个无手机的恐慌症呢，它背后有一个研究，它的研究是这样，它的研究显示呢，如果有77%人如果没有手机可以使用就很焦虑。有87%的人呢，睡觉手机要在旁边。那越来越多人呢，连洗澡呢手机都要带进去。还有一样的研究，有58%每个小时一定要看一次手机，59%的人收到讯息马上打开来看，84%的人他们说一天不能没有手机。除此之外，我想还有很多人是有电池的焦虑症，就是那个手机电量到几%以下就开始很焦虑，一定要找充电器、找行动电源。当科技越进步，当时代越进步，我们接受讯息越多，我们可以处理的事情越多，但无形当中也产生了我们生命当中很大的重担，甚至是很大的负担。因为我们不断的在想，还有什么事情我没有做到？还有什么事情是我接下来要做的？还有什么东西是我可以去做的？以至于我们的内心时常是分心的。我们事实上是一再允许自己分心。我们觉得是在休息，其实没有。有时候休息其实还是拿着手机，不是吗？你的休息也是在滑手机。有时候你的休息其实也不是真的在休息，有时候你的休息还在想我接下来要做些什么。有时候我们一再允许自己分心，我们把不同的声音都跟自己连结在一起，于是我们找不到真正的安静，我们找不到真正的安息，我们的生命没有办法得着真正的释放。我们要学习是适当的把这一些东西切断，把这些连接的东西切断，要刻意选择安静在上帝面前。所以我们今早一起来这里，其实我们也刻意选择愿意花时间来这里，但刻意选择安静不仅仅是一个休息而已，不是让我1个礼拜哇很忙好累，然后哇坐在这边休息一下，而是在这里让我们重新安静在上帝面前得着释放，将我们所忧虑担心的暂时的放下。所以这也是基督信仰给我们最大的礼物，不是靠着人的外貌成就，不是靠着我们道德规范我们去定义我们自己，而是单单的依靠耶稣为我们成就的一切。这是最大的礼物，就不是我们靠着外表外在，我们很努力，然后好像做得很好，感觉很棒，而是单单依靠耶稣为我们成就的一切，在他的里面得着安息。所以这段的经文是我们也很熟悉、很常看到的一段的经文。牧师邀请大家，我们一起来念这段的经文，来一起来，请
凡劳苦担重担的，可以到我这里来，我就使你们得安息。我心里柔和谦卑，你们当负我的轭，学我的样式，这样你们心里就必得安息。劳苦担重担的，可以到我这里来，我就让你们得着安息。耶稣说的，这是我们很熟悉的经文。而耶稣说：“你们当负我的轭。”那个轭不是法利赛人在说的那个轭。安息日要做些什么？看似在休息，其实不在休息；看似在休息，其实还在想其他的事情。耶稣说：“当负我的轭，学我谦卑柔和的样式，你们的心里得着安息。”这是这个安息日的主带给我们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让我们在每一次的主日，内心是真实的得着释放。所以刚牧师有讲到一件事情，说：“我们到底是一个礼拜忙碌了之后，我们来这里休息，我们来这里安息，还是我们是在安息之后，再回到我们的工作，回到我们的家庭当中？”很多时候我们会觉得，我是一个礼拜忙碌了，哇，好累啊，哇，好忙哦。终于礼拜天我可以稍稍的喘息一下，礼拜天来这里敬拜上帝。还是礼拜天我在这里，我真的获得了休息，在这里我真的得着了释放，之后我回到新的一个礼拜当中，回到我原本的生活。所以接着牧师就要顺着这个事情来分享第二个主题。来礼拜不仅是一个基督徒的义务，更重要是要在这里得着祝福。来参与主日、来安息日，不是只有一个义务而已，而是让我们可以在安息当中真实的得着祝福。马可福音第2章27节，刚的经文有看到，耶稣说：“安息日是为人而设立的，人不是为安息日而生的。”安息日是为人而设立的，人不是为安息日而生的。回到前面刚刚那个牧师所说的，有时候我们都觉得好忙，然后一个礼拜哇，安息日，感谢主，你设立了安息日给我，让我休息我又在忙了一个礼拜，哇，好累好忙，主啊，感谢你给我一个安息日。还是反过来是感谢神，你让我有一个安息日，在你面前可以得着休息，好让我可以重新面对这个世界，让我可以重新面对这一切的挑战。这是一个不一样的一个想法，这是一个不一样的思考。你会说感谢神今天是礼拜一，还是天啊又是礼拜一？通常我们比较多是说天啊又是礼拜一，我们很少说感谢神今天是礼拜一。我们要知道安息日是为人所设的。如果我们在这一天当中，我们来这里是真的知道我们是领受祝福的，让我们可以重新得力再出去，那我们礼拜一我们就会说感谢主今天是礼拜一。上帝在完成6天的创造之后，当我们从头回去看创世纪的故事，当上帝完成6天的创造，第6天他创造人，他看一切都非常的美好，之后他歇了一切的工，他邀请人类跟他一起同享安息。上帝在第6天他创造了宇宙万物之后，他休息，他说一切都非常的好，包括人也邀请他，世界的万物一起邀请他一起同享安息。这段经文这么说，这样天地万物都创造好，第7天上帝因他创造的工作就歇了工，他特别赐福给第7天，圣化那一天为特别的日子，因为他在那一天完成了创造、歇息工作。上帝在前面6天完，第7天休息，邀请人也一起在那个当中。所以如果我们认为来主日只是出于义务跟压力，甚至觉得那只是一个礼拜我忙碌完之后，所以我来休息，那这只是错失了真实的意涵。如果回到刚刚的创世纪的经文，你发觉亚当跟夏娃他们在伊甸园开始的生活，他们在伊甸园开始的行动，是在上帝休息之后他们才开始的。你看到上帝是创造所有的一切之后安息，才接下去人类的生活、人类的动作。所以你发觉上帝是先邀请人跟他一起安息，上帝先邀请人跟他一起同在，人才有能力继续的出去，人才有能力继续的往前走生命的道路。所以我们若认为来主就是一个压力，觉得只是个义务，觉得只是一个
我忙了很天一个年，我来休息一下就好了，那会错失了真正在安息日当中带给我们美好的意义。上帝所赏赐的平安跟恩典，不是靠着自己的劳碌打拼所能换取的礼物。如同刚刚所说的，如果我们一个礼拜就说好忙，神啊，我这礼拜很努力了，我很忙了，感谢你，所以我这礼拜来领取恩典。主啊，感谢你，我这礼拜来领取礼物。主啊，感谢你，我这个礼拜天我来这里，让你看我这礼拜很努力、很认真。除此之外，我礼拜天也很努力来做礼拜，那我们就错失了真正的意义。我们也用一个错误的观念在看这个主日。我们来这个主日，我们来参与这场聚会，是让我们先赏赐上帝给我们的平安跟恩典，不是靠着我们先做了什么，不是靠着我们成为了什么，这是一个白白得到的礼物，不是靠我们所打拼到的。所以，当我们重新再一次想，刚刚在说创世纪的故事，上帝是先邀请人跟他一起安息，上帝先邀请人一起进到那个祝福当中，之后亚当夏娃才出去。所以安息日是让我们每一个基督徒做出一个很重要的宣告。我们来守主日是让我们做出一个很重要的宣告，就是我们不再是这个物质世界的奴仆，我们不再是这个世界的奴仆，而是让我们在每一次的主日当中，每一次上帝的同在当中，发现他给我们美好的供应。我们在每一次的主日是一个很重要的宣告，是让我们宣告说，我不再被这个世界所捆绑，我不是这个世界的奴仆，而是我所生活的，我所在乎的是上帝美好的供应。所以这不是一个基督徒觉得好像就是一个义务而已，好像是一个我必须要做的，而更重要是来到这里重新支取上帝的同在，上帝的祝福，然后重新得力，出去到下一个礼拜当中，面对充满挑战的生活。所以在希伯来书第4章第9到第10节这段经文，牧师也邀请我们大家一起来念，来请。这样看来，还有另外的安息日，这为上帝子民的安息所保留的，因为凡进入上帝所应许安息的人，就是歇了自己的工作，正像上帝歇了自己工作一样。第11节，所以我们应当努力进入那安息。所以上帝的子民，上帝给我们预备了一个安息日。那个安息日不是只是个义务，只是一个规定，一定要做些什么，那个才叫做安息日，才叫守主日，才叫我是一个很合格、很棒的基督徒。而是他为我们存留了一个新的安息日，是一个让我们看见真实的意义，就是我们如同神一样歇了他的工，进到他的里面，看见他美好的供应，然后重新得力，再次的出发。所以第11节告诉我们，我们要努力进入那个安息当中，我们要进到那个有神同在的祝福当中。所以这个牧师要跟大家分享，安息日不只是遵守而已，这不仅是一个要我们基督徒要遵守的事情，而是在这个当中让我们可以得着自由，在这个当中让我们得着自由。最后马可福音第2章28节，耶稣这么说，所以人子也是安息日的主。耶稣说，所以人子也是安息日的主。这句话耶稣在宣告一件事情，他说明了安息日的律法，安息日所有的一切是在耶稣的身份跟耶稣的工作之下，在耶稣的主权之下。所以耶稣说他才是安息日的主，耶稣说他才是这个安息日最重要的一件、最中心、最核心的。来到耶稣的面前，让人得着自由。如果你有机会，你继续看马可福音第3章。马可福音第3章，耶稣接着在那个安息日，他就医治了一个人，他就帮助了一个需要的人，让他从那个捆绑当中，从需要当中得着自由。所以来到这里，每一个礼拜来到这里，不是就是一个遵守而已，不是说你是个基督徒，所以你遵守安息日，你是个基督徒你就必须这么做，而是更重要来这里，你遇见这个安息日的主，在这个地方透过耶稣，让你的生命再一次得着新的自由。在出埃及记的时候，我们知道上帝跟以色列人订定10诫。
上帝跟以色列人订定十诫，订定许多的规定，但其中所说在说守安息日，最终的目的不是要守安息日，不是那个规定，背后更重要的目的是要让人得到自由。以色列人刚从埃及出来，从奴役出来，但上帝说守安息日，那个目的是要让他们得着自由，让人从那个困苦当中，从那个压制当中，从那个疲乏软弱当中，再一次得着自由。不要觉得来主日来参与聚会好像是一种很大的重担，不要觉得这是个义务，觉得好像就是人家一直提醒你，然后说好，那我来一下好了。我们要知道，那个背后安息日的目的是让人要得自由的，那个目的是要让人在这里可以得着释放的。有一个犹太的拉比叫做赫舍尔，他说一句话，他说：如果圣殿是我们可以跟上帝接触的空间，那安息日就是让我们可以跟上帝接触的时间。如果这个空间是一个神圣的空间，是一个让我们可以跟上帝接触的空间，但是在这个非常重要的时间，我们分别出来在这里一起聚集的时间，是我们可以跟神再一次亲密接触，领受他的恩典重要的时刻。所以不要觉得只是个义务，我来遵守而已，而是这是一个让你暂时安息在主面前亲密接触的时刻。耶稣是安息日的主，他让人的生命得着医治，让人的生命得着修复，也让人的生命得着自由释放，让我们每一个人得以回到他的慈爱怀抱当中。耶稣是这个安息日的主，他让我们的生命再一次被释放，回到他的怀抱当中。所以安息的核心不是在于说我如何遵守，我要怎么敬拜，我要怎么样遵守这些规定，而是我们属于谁。当然你可能会问牧师，牧师我就真的礼拜天要工作，我是要轮班的，我礼拜天就是真的要忙碌，我没有办法来参与主日。当然我们知道在现在的社会的变动，有很多时候确实礼拜天必须要工作，或者是礼拜天真的是必须要有很紧急要处理的事情。但是让我们回过头来想，安息真正的核心不是在于说如何遵守，而是在于我们有没有安息在上帝的里面，我们有没有真的也花一段时间安静在神的里面，还是我们仍然都不断的忙碌，把休息当作是一种安息。所以安息的核心不在于说我怎么遵守，我要参加第一堂，我要参加第二堂，我要怎么样来做礼拜，我要怎么样在这个礼拜当中很认真的参与，而是在于我们属谁。如果我们知道我们是属于这个安息日的主，这个使人安息的主，这才是更重要的一件事情。所以最后我们一起来念这段的经文，在诗篇第46篇第10节，诗篇的诗人这么说，我们一起来念：你们要休息，要知道我是神。我们再念一次：你们要休息，要知道我是神。这个休息不仅仅我们表面上看就是休息而已，它代表的是一种安息。甚至你看台语的圣经，他说恁就爱恬静，恁就爱恬恬，要安静下来，安静下来，切断那些让你分心的事情，真的来到神的面前。所以不仅在主日当中，我们花时间分别时间在这里一起守主日，一起守安息日。牧师也鼓励大家，在你平常的生活，你仍然要找到一段你可以跟神一起亲密相处安息的时间，让你的心真的安静下来，让你的心真的可以与他连结，让我们真的知道他是我们的神。不是忙碌是我们的神，工作是我们的神，外在成就是我们的神。让我们安静在神的面前，安息在他的面前，与他建立更深美好的关系。愿神赐福我们，也真的让我们在每一次礼拜的时候，我们真的从神那里重新得力，好让我们在新的一周开始，我们可以说感谢神，新的一周又开始了，感谢神，你让我得着安息，让我有重新得力的力量。愿神赐福我们。这时候我们一起来唱一首回应的诗歌，之后我们一起来为几件事情，我们一起来祷告。我们一起来唱这首诗歌，这首诗歌是安静。
安静，让平安入我心，深深知道你是我的神。风浪使我灵更坚定，在我身旁你是风浪平息。从头。安静，让平安入我心，深深知道你是我的神。风浪让我灵更坚定，在我身旁你是风浪平息。我不害怕，人要敬拜。我不害怕，我仍然要敬拜，你陪我走向应许之处，充满盼望，我一生要敬拜，生命满有你的印记。我们再尝试副歌，我不害怕。我不害怕，我仍然要敬拜，你陪我走向应许之处，充满盼望，我一生要敬拜，生命满有你的印记。我们一起来为几件事情祷告。第一件事情，我们为了自己祷告，求神帮助我们，让我们真的学习安静在神的面前，让我们学习真的安息在神的面前。我们每天确实有很多事情要忙碌，我们很多事情要计划，但求神真的帮助我们安静在他的面前，不再是依靠我们自己的外在，我们依靠我们自己的成就，依靠我们自己的道德规范，而是我们单单的来依靠他。求神让我们真的是与他建立一个美好的关系，让我们真的是可以在他里面得享安静，得享安息。第二件事情，我们也为我们的教会来祷告。今年是我们教会的49周年，49周年，49年在我们的信仰当中很重要的一年，那是一个安息年。求神帮助我们教会，在今年我们可以更深的与主来连结，真的安息在神的面前，寻求上帝的心意，好让我们在明年50周年喜年来到的时候，我们可以欢喜庆祝。求神带领我们的教会。第三件事情，我们也为了需要的弟兄姐妹来祷告，求神真的帮助他们，让他们的心可以安息，让他们的心可以安静下来，在面对各样的困苦挑战当中，仍然有神的平安，神的同在。我们一起开口为这几件事情，我们一起来祷告。主啊，我们谢谢你，主啊，带着我们，让我们在你的同在当中。主啊，我们看过我们，我们谢谢你是帮助我们在你的同在，带领我们，让我们在时候，主，我们谢谢你。主，我们相信在每件事情当中都有主你美好的心意跟旨意当中。主，我们谢谢你是帮助我们，主，我们谢谢你。主，我们时常的同在，主，我们是你的同在。主，谢谢你。亲爱的父神，我们在此来到你面前，向你献上我们的祷告。主啊，求你将那个安静的心放在我们的里面，将那个安息的灵放在我们的里面，让我们真的深深知道你是我们的神，不是这个世界的一切是我们的神，而是你才是我们生命的一切。主，我们知道我们有很多的事情在忙碌，我们有很多的事情让我们没有办法安静，但主啊，求你帮助我们，让我们在这些忙碌的生活，在我们所计划的事情当中，仍然选择定睛在你的身上。主啊，因为你才是我们的神，你才是我们生命的源头。主，帮助我们，特别在每一次我们来到主日，每一次我们分别时间来到你面前的时候，主啊，你让我们从你的话语当中，从我们对你的敬拜当中，我们得着自由，我们得着释放。更重要，我们从你得着新的祝福，让我们可以迎向新的一个礼拜，让我们可以迎向未来的每一天。主啊，求你带领我们，让我们真实的学习安息的这个功课。
主啊，特别将我们的教会交在你的手中。今年是教会的第49周年，这是一个安息的年份。主，但我们知道这不是安息，不是一个停止，不是一个休息，而是帮助我们的教会在这一年当中，每一个弟兄姐妹也一同来与主有更深的连结。主啊，透过今年，让我们学习与主你更加的亲近，好让我们更了解明白主你的心意，让我们在明年迎接50周年的时候，我们可以来回应你的恩典，并且我们是欢喜快乐的来庆祝这个喜年。主啊，我们也特别将教会当中需要的弟兄姐妹交托在主你的手中。主，你知道他们的需要，主，你知道他们的重担，主，你也知道他们内心当中那个说不出来的需要。主啊，求你帮助他们，求你让他们的内心真的有从你而来属天的安息。主，因为你是那个赐平安的神，你是那个赐喜乐的神。主啊，求你帮助他们，让他们在他们的内心当中知道，主你在他们的心中，他们就不惊惶，就不害怕，可以安然自在。主啊，求你在他们面前开道路，继续的引导他们，让他们艰辛的依赖你。也再次将我们的教会，将我们的弟兄姐妹也交在你的手中，恳求主你时时刻刻与我们同在，引导我们前方未来的道路，让我们所走的每一步充满主你的恩典，充满主你的平安。再次献上我们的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来求，阿们。这时候我们把时间交给我们的诗会，我们预备一起来奉献。奉献，我们一起来奉献。会众请起立，一起唱奉献诗。亲爱的宝贵耶稣，你爱何等的甘甜，我的心深深被你吸引，爱你是我的喜乐，一生爱你，一生敬拜你，一生爱你，一生荣耀你，一生奉献，一生不回头，一生爱你，跟随你。会众请坐。恭读本月金句，我们一起恭读本月的金句，请看周报的最后面的最下面。我们一起来念：地和其中所充满的，世界和住在其间的，都属耶和华。诗篇24篇第1节。报告，请翻开周报第2页。下礼拜的服事同工。主理蔡正道牧师，诗会李龙泰长老，其他轮值的侍奉同工请自行参阅。
翻开周报的第4页。今天下午1点半，在2楼的会议室召开长职见首长联席会议及50禧年庆典的筹备会，请长老、执事、全体委员必备心的参加。第3项，本会定于下主日6月20到22日举办蔡正道牧师的培灵造就会，总共有5堂，有2堂的培灵会，还有1堂的核心同工造就会，跟主日礼拜的2堂，请大家踊跃的参加。报告第4项，富强50禧年年度的标语竞选活动，总共有6组的标语，预计在6月29号的下午6点会截止，也请大家踊跃的参加，会有抽奖的这个活动。第5项，本月定于8月10号举行社教49周年的圣餐礼，也请想要受洗的，在7月20号之前完成报名。翻开第5页的第7项，主日学定在7月16到7月20，准备举办暑假的夏令营，主题天才好管家。请家里面的有小朋友的部分，请可以鼓励小朋友踊跃的参加。报名的截止日期是6月30号，以缴费才算报名成功。以上请夏牧师来补充报告。弟兄姐妹，大家平安。今天我们有一位新朋友来我们当中，我们来欢迎他们。欢迎她徐慧萍姐妹。慧萍姐妹，欢迎你。慧萍姐妹，欢迎你哈。她是燕皇的朋友哈。特别欢迎你来。上帝恩典跟你同在，祝福你。好，请坐。牧师呢要借由那个投影片哈，另外一组投影片来做一个介绍大家可以不用看周报的内容，就比较简单哈。我们上个礼拜感谢主，我们举行我们自己庆祝50禧年的这个热身就是我们举行排球联谊赛那一天有很多弟兄姐妹参与最后的比赛结果我们的竞赛组冠军是提摩太第3队是提摩太3队恭喜他们。那第2名是我们的约书亚1队亚军，恭喜他们第3名是我们的保罗牧区恭喜他们保罗牧区。虽然天气很炎热，但是大家觉得很尽兴了一个很特别的感觉就是说，因为我们平常聚会在教会里面出席，大家都是比较静态的诗歌敬拜，还有我们的各种的活动但是在球场上不同的层面，很多很厉害的选手都出现了我们希望能够有不同的活动，让我们弟兄姐妹大家有不同的恩赐，能够大家来展现除了这个竞赛以外，我们还有这个叫做联谊赛联谊赛就是趣味的。我们的第1名是我们的最年长的以赛亚牧区，恭喜他们第2名是我们的自强小组自强小组第3名是我们的约书亚2队，约书亚2队那有几个投影片，我再做一个就按这个顺序来介绍这个是我们的第3名我们举行年度标语要在这一个月底就截止了如果你心中有感动，请根据下面这6个那个我们的 slogan 我们的教会的投影上面的这个标语你来投出你喜爱的一句不能投很多句一句用我们的 QR code， 或是在楼下有这一个实体的纸张的，把它投下去记得填你的资料。我们告诉有抽奖这个内容我们就不一一讲了啦这是我们用 QR code， 周报里面也有这4个是8个字的这个是10个字的一共6个。好，再一次特别提醒，我们时间到了
在礼拜五、礼拜六还有礼拜天2堂，我们要邀请我们前任的蔡正道牧师来我们当中来分享神的话语，勉励我们。因为他在我们教会牧养了10多年哈，很了解我们教会的生态文化，特别我们的灵命状态，所以他的提醒是最有实际的。我们期待大家把这段时间把它拨开哈，能够分别为圣，特别在礼拜五、礼拜六晚上，因为这2个时间不是我们平常习惯的时间哈。当然礼拜五有祷告会的时间呐，就在这4场。那另外礼拜六早上我们有一个同工干部的训练会，在10点，也是在这边哈。期待大家能够特别安排哈，特别安排过来有不同的主题哦。特别礼拜天，如果你时间允许呢，我们期待那一天能够2堂你都能参加，因为它是一个连续的哈，不同的主题，一个上一个下，一个1一个2哈。大家为这件事情祷告，特别为我们的蔡牧师祷告让他能够很顺利能够将神的话语传扬给我们。再来就是我们主日学夏令营已经开始在报名了哈，我们期待有很多小朋友能够借由这个主题天才好管家，从小就培养出对我们经济理财的一个神给他们的智慧那个管理的能力。我们记得我们从3年级以上的小朋友，我们隔壁的邻居的我们亲人的小朋友都欢迎他们来报名哈，应该是有名额的限制啦，所以大家尽快报名哈。那我们祷告的树已经慢慢在开始编辑当中了，如果你有感动，稿子还没有投出来的，请尽快在最近的时间把它完成投稿放在我们传给我们的办公室哈，我们办公室一起来努力来把它整理出来，成为一个50几年的献礼了哈，50几年的献礼请大家一起配合。再来就是我们3个查经班，我们也鼓励大家特别拨时间能够参与这个很棒的一个属灵的教导造就。我们有华语查经班是在早上9点15分，就是我们在第1堂礼拜的时段哈在1楼我们的英文查经班由李伟教授指导，我们在2楼的这个会议室也是9点15分。第3个是青少年查经班哈，也是很棒的一个青少年在参加礼拜前的一个圣经的学习哈。那周报里面有一个特别的活动特别我们第2堂礼拜牧师要邀请大家能够来参加这个就是我们在周报里面的第9点哈。我们长老教会今天在凤山举行160周年的庆典，那刚好在这个时间，我们也总会出版了这一本长老教会的历史哈因为牧师也参与在编辑小组当中啦。另外是因为在台南就是我们的福音的发源地嘛，所以他们预定要在7月6号，就是主日哈在1点半来我们教会举行这个新书发表会有3位亲自在做主编的人来做分享演讲。那特别牧师要拜托而且鼓励了哈，我们特别是第2堂弟兄姐妹，第一个你这个时间礼拜结束，我们到楼下吃个饭你先不要安排节目，因为天气很热嘛，上来楼上听这个发表会，因为大概到4点了哈如果其他小组要参与更好哈。那牧师为什么鼓励呢？第一个，我们庆祝160周年，我们长老教会的历史哈，我们能够跟他了解那一天他们有特别那本书有优惠出版的新书希望我们弟兄姐妹能够很认真的来阅读，你就可以了解我们长老教会怎么样在这边建立了一个教会，现在有1000多间的教堂有160年的历史所以期待大家预备好7月6号那一天吃完午餐休息一下，上楼来我们一起来听这个新书的发表会，等于是我们教会来捧场的意思啦我们也请圣歌队来献诗，这一点特别牧师鼓励大家大家在7月6号那一天能够留下来参加那另外一个小的消息报告也要特别要祝福了，就是今天我们不是庆祝160周年在凤山吗？那昨天呢，我们刘院长他们的新楼医院也举行了160年的庆祝典礼牧师拍几张照片，大家欣赏一下这个是我们的赖总统有参加在
新楼医院的6楼的大礼拜堂啊，在那边一个非常棒的一个感恩礼拜哈啊，这些就是真的感恩，因为我们长老教会历史其实就是从新楼医院开始的啦。马雅各医生先来做医疗工作，医疗工作才顺便传福音，所以新楼医院的生日等于就是我们长老教会的生日，所以太重要了啊！所以特别牧师要做一个新闻报道，推播一下哈。啊，这是我们刘院长哈送这个礼物给我们的总统哈，他们就162人感恩礼拜啊，这是总统在那边致辞。昨天的讲话非常感动，因为他特别关注到我们台湾医疗这个状态，因为他本身是医生，他也是曾经是新楼医院的医生的哈。哇，所以我们也与有荣焉了哈。啊，这是我们院长哇，他昨天那边发表的演讲哈，啊，很棒的分享哈。我们也特别为院长祷告了。我昨天听一个很好的消息哈，我们长老教会 Key Gate 处，你知道 Key Gate 什么意思吗？就是马雅各医生第一个据点就在我们这个看西街哈啊，在附近的一个仁爱街一个旧的房子哈。就是当初马雅各在160年前首先设立医疗的馆的地方，后来不是被当地的人赶走了吗？啊，那边就当然那个场地就还给别人了。啊，直到今年的6月6号哈，我们刘院长说很奇妙，上帝就特别安排了，竟然那个屋主哈主动来跟我们新楼医院说，听说这个房子是你们新楼医院开始的这个根据地哈，你们如果要买，我们就先卖给你们这样子。啊，说他们真的把它买下来了，准备把它整理成一个史料馆或是一个纪念的地方哈。啊，真的是很感恩的事情了哈。啊，这个是他们历任的院长历任的院长的一个赠礼感恩哈。啊，这张就是历任的董事长哈。啊，真的我们富强教会也很有恩典的哈，因为我们教会很多弟兄姐妹，很多同工医师都是新楼医院的同工哈。啊，我们也恭喜刘院长以及他们的医院能够在后来的160、170、180哈，能够更加强盛，更加能够造福在我们的台湾的社会，特别我们台南市哈。那另外就是这个刚刚才发生的，在高雄我们的体育馆凤山体育馆，那我们的赖清德总统又出席了我们这个160周年的纪念哈。那我们可以看见说，我们的政府对我们长老教会的历史真的非常非常的重视，因为长老教会定根在这个土地已经164年，而且是很有建设性、积极性的参与，所以我们也应该除了我们是以富强教会为荣以外，我们也成为一个长老教会的这个信徒为荣啊，所以我们一起要努力来营造地方教会强盛，我们的总会就强盛哈。啊，我们也期待迎接我们明年换我们来庆祝了50喜年，愿神的恩典与我们大家同在哈。那最后周报有1、2个小消息，我再补充一下。第一个是什么呢？就是我们在8月10号要举行49周年的感恩礼拜，哎呀，那一天要来这个举行圣礼典，所以弟兄姐妹如果有慕道友或是坚信你的，我们要报名哈，我们尽量能够在7月以前报名。那我们开始要做这个学道班。另外还有一个就是我们这个约翰福音的研习已经结业了哈，我们这有得就是结业的名单，我们教会要补助你这个学费啊，所以你请到办公室那边去跟他们领取哈，只能够得到一些鼓励哈，得到鼓励。最后一个就是你看周报的第9页有我们的教会新版的奖助学金。奖助学金的办法这个办法有什么差别呢？也许你不是学生，你大概不会太注意。其实重点就是在于说，以前我们不是奖学金最简单，就是你学校考到好成绩，把成绩拿过来审核通过，就发给奖学金给你。那这个是我们传统上很普通的、很普遍的。但是我们教会觉得说，一个优秀、头脑很好的学生还不够，他就是要有一个好的信仰，有好的服事。有好的教会生活，所以我们等于是把奖项多增加就对了啦哈。你如果不是很会考试的人，但是你很会服事
你很有教会生活，你有灵修的生活，只要审核通过，你的记录完整，啊，教会就会另外颁这样的奖学金给你，啊，所以等于是你要从下一个学期8月开始，有超过快半年的时间哈，你要按部就班的啊，你有教会生活，有参加礼拜主日啊，你有这个教会的服事啊，你有自己的灵修生活，都要一个统计记录，有老师帮你记录啊。所以我们在座，如果你是家长，你把这个我们的办法留下来啊，开始鼓励你的小朋友、你的子弟能够好好的认真学习，让他身心灵灵体质都得成长。特别我们上礼拜不是有报告说我们要举行一个敬前8步吗？8步其中的一步就是守安息日，就像今天郑牧师给我们勉励的，这个安息日不只是一个机械式的就是一个按部就班的这个守，而是你在神里面得着属灵的复兴跟自由所以在我们这8项里面，我们的信徒、我们的长职也都努力来守这个安息日。那我们的奖学金里面，这个也是一项所以请大家一起努力，一起来推广，一起来勉励我们的青少年能够踊跃来参与这个得到这个奖项再一次谢谢大家我们1点半的时候有我们的长职会，请大家留下来，还有我们3点有一个50禧年的筹备会，我们大家预备心OK， 谢谢。颂龙会众请起立，一起唱颂龙诗歌。我的神，我的王啊！我的神，我的王啊，我要遵从你的命，我要永远称颂你，我要天天称颂你。我们一起来领受从神来的祝福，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上帝的慈爱、圣灵的感动、扶持与相通，常与我们每一个弟兄姐妹同在，从今时直到永远。阿们。大家请坐，我们默祷来闭会。